就是 demand and supply 嘛。这个天平如果倒向另外一方，任何一方都不是一个好的一个现象。单单要做 maintenance 要养鱼，没有时间了，所以生存的压力很重。渔场少了，会给消费者带来哪些冲击？ We can farm as much fish as we want, but the locals don't want to eat it. Then what's the point of us farming the fish? 新加坡的食用水产养殖业是否正亮起红灯？近年来，不少本地渔场相继退出市场，像是原本计划发展最大垂直养殖渔场的阿波罗水产养殖集团，在2022年因为陷入财务危机而被迫关门。要在新加坡养殖食用鱼究竟有多艰难？我日前拜访了传统海上渔场新兴渔场，请负责人分享他们面对的真实情况。我们这边有黑色的、白色的和那个金色的。金色的，对啊，3种。其实它们都是底拉标了。哦，所以它的吃的味道、肉质都是一样的啦，只是颜色不一样啦。颜色不一样。但是因为我在网上看迪拉比亚，它很像是 freshwater fish， 为什么你的迪拉比亚这样特别可以？因为2000年我们新加坡陆地也没有什么地方了，所以我就把它慢慢来调在海上养。所以用了10多年，这个迪拉比亚呢，在我们海水已经很适应这个环境，也能在这个环境孵化。现在就是我们看的是1个礼拜的小鱼，从那个鱼母那边捞过来这边，这个就是差不多6个礼拜的苗，而且它的密度也可以放很高，1个 square meter 我们放25公斤，25公斤来讲，如果是500根是50条了，这差不多是3个月的，可以进大网去养大鱼的。哦，所以你们通常要再养多久才可以拿去卖呢？差不多要养8个月。8个月才到大概多重嘞？600到800根这样。有的市场要求比较小只的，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比较小的600根给卖，那个叫 table size。如果是 family size， 就是那个餐馆他们要用的比较大了，1公斤左右的。你们有没有养过到1公斤还是？有，很少数，要比较大多点地方，我们现在地方都不够。你没有想过要扩大你们的farm？就交给我了。给儿子他们去处理，所以我已经决定要慢慢的退休了。所以你5年前刚接手的时候，你觉得最大的 challenge 是什么 ？More on maintenance， 我可以讲说，大多数的 farm 都有一个能不能够经营下去的压力在那里，但是很多都是他那一辈的，老爸那一辈的。然后也没有新代的人来接手，所以你要他们做 public outreach， 你要他们做 marketing 就好，很难。然后他们的能力又有限，然后现在全部东西都贵啦。5年前的我们的饲料费可能是1公斤3毛到6毛，现在是1公斤快6，起了很多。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东西，因为你要maintain那个品质，你就要用好的饲料来喂。我们尽量不要起价。因为也是这个鱼要让大众化了，说我们也背着很多压力来经营下去。官方数据显示，本地海上渔场数量自2022年起呈现逐年下滑趋势，已从109家锐减至最新公布的67家。与此同时，陆上渔场数量在2022年至2024年间一度稳步增长，但今年1月已回落至31家。对陆上渔场的业者而言，平时会碰到哪些问题呢？我们把它工厂分成2个部分，那么上面一层呢，主要是过滤系统，过滤到这个水非常的清洁。在下面这一层呢，我们主要就是养鱼的地方，养了大概有4种鱼。这个鱼缸大概是可以容纳5公吨的水，按重量来算呢，是可以养400到500公斤。哦哇！也就是说，如果是1公斤的鱼，你可以养400条；那么如果是半公斤的，你可以养800条。哇！所以真的可以放那么多条鱼啊？可以，因为我们是用纳米技术嘛。跟一个 traditional sea based farm 比，对吗？
你们有什么不同呢？最大的不同点就是我们是在 indoor， 所以我们不会受到环境的影响，而且我们的环境都可以控制，灯光啦、水温啦，甚至于是酸碱度啦，都可以控制。这样一来呢，我们就可以养很多种不同的鱼，所以这个是就是我们的优势。其实你在经营这个 farm 最大的开销是花在哪里呢？租金是一个很大的挑战。第二就是人工，因为新加坡人都希望找到一个 good job 啊 ，high pay job, easy job。我们的 farming 来讲 ，honestly not easy, not very high pay，because 我们的 cost 本来就很高了，还有水电费啦，不能靠天然的水啊，你必须要就是拿 PUB 的水啊 ，PUB 的电啊，所以这些都代价都是也是蛮高的。当你 cost 高的情况下，一下子跟不上，说白了就是被淘汰了，所以压力是很大的。值得一提，整体渔场数量仍然呈现下滑情况，这直接反映在本地海鲜总产量上，从2019年的约5300公吨降至2024年的约3500公吨。渔业的剧烈波动凸显农业发展困境。政府去年11月将3030愿景延期至2035年，以争取更多时间来提高本土生产在整体食品消费量中的占比。对鱼贩而言，本地生产的海鲜从未超过总销售量的10%，有越来越少新加坡出产的鱼可以卖，这会否会影响生意？我觉得影响不会多啦。养殖的鱼啊，如果是讲跟马来西亚跟印尼拿，那如果他们的货比较少的时候呢，那我们就会跟新加坡的 farm 跟他们拿咯。价钱坦白讲是差不多一样啦，like $1-2 difference 啊 ，usually 啦。Older people are a bit more touchy when it comes to price. Generally, the overseas farms are cheaper compared to the locally farms. I guess because their overhead is lower, they got more land, they got more sea. 说实在的，我们现在只是勉强能够收支平衡而已。性价比来说，这个鱼也不是很贵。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品质已经是在那边了，所以你没有考虑说这边可以养，或者再养多一点鱼，这样子可能你的 cost 就会被分散，然后被压低。我们是一直在做，就是提高生产力这方面的这个问题。但是你养的密度再高也好，就是你也是有一个限制，所以我们有自己的产品，我们生产出来的鱼，我们会加工变成 fish products。另外一个是我们增加我们的 varieties。连现在我们的不只是有 J perch、Mandarin perch、Hybrid grouper， 还有 Mouse grouper。这样来讲，客户就会比较多一点选择。影响消费者买鱼的关键是价钱，不是产地。那么，消费者对新加坡生产的鱼又持有怎样的看法？老的会讲养的鱼不好吃咯。大多数他们会讲养的鱼他们打针了，所以吃了有毒啦。他们都会买野生的会比较多啦，年轻的就比较会接受咯。There is a very niche group in Singapore that will specifically support locally farmed foods. So I to say means they are not sustainable lah. For business sense, Singapore can farm fish leh. We can leh. I realize it's the sales that is a bit of a problem. We can farm as much fish as we want. We can hit all the quota that we want. But the locals don't want to eat it. Then farm for us. 我们现在一直有在做 public education。其实我们新加坡有我们自己只有新加坡有的一条很好的鱼，然后让他们知道淡水跟咸水的鱼质肉质有什么不一样，味道有什么不一样，也是努力了很多年了，大概是3-4年了。你不 educate 你的 consumer 的话，你做得多好都没有人知道。这是 demand and supply 嘛，这个天平如果导向任何一方都不是一个好的一个现象。现在的情形是偏向于 buyer market， 为什么呢？因为你可以 import 嘛。So buyer 有很多选择，so 变成你 seller 就很辛苦了 ，competition 就很
很强，所以就希望政府能够慢慢跟它调过来，或者是消费者能够就是慢慢的把这个鸡蛋放一些在另外一边，把它调整一下，农夫们就觉得有希望，那么就会更多人进来这个市场，就会有更多的 varieties 嘛。那么本地的消费者因为可以享受到更多的新鲜的产品，那么又在继续的购买，那么最终把那个整个水平给拉上来，可能3032或者3033就能够 achieve 这个3035的这个target。如果不是的话，可能你2045都 achieve 不到。